我们来研究一下背面好了，例如这两个红红的，哦，我们要刚拿到就拆吗？对，哦，它上盖拆掉是这样，它是一个活扣，所以是可以拆的吼。啊，这个按下去，它就可以拆了。上盖应该是会有额外音效的，那嘴巴还是吐光啊，这样子就会比较完整。反正上盖只要能触发这个按钮，舌头还是会动哦。所以你上盖要怎么弄，跟好吗？就是装回去就好了。